我也真的就是在大学的时候分手了一段感情，就是因为这样的问题。啊，我要去北京，他呢要去广州，我们都非常清楚，都曾经问过对方一个问题：你愿意为了我去到那个城市吗？两个人都不约而同，没问题。我说我可以去广州的。然后他呢，也跟我说没问题。但是他因为他也是北方人，他那个工作行业广州是总部，他必须要到广州去。啊，所以呢，他说我当然愿意去北京，而且我也更愿意去北京。可是北京不是那个地方的总部，我要到总部去工作，而且爸爸妈妈已经给我安排好了。我说好，我说那你就去。我说但是我的这个专业在广州不一定能有释放的空间和余地，因为到那边普通话它不如地方方言做这个台前工作来的优势好。然后我们就很真诚地说了一句话，我说我有这个心，但对不起，我没有这个力，因为所有种种的现实和我的生活习惯还有我的家人，我要考虑一系列一大片的这样的问题，你让我为了一段爱情，为了你放弃我所有的这些，我说对不起，我做不到。我说同样你也一样，你父母辛辛苦苦为你联系好了这样的工作，然后你的前景一片大好，你说我不干了，我就要去北京，我就要去分部待着。我说你爸妈肯定也不同意，就算我们两个人以后能够走到一起，你爸妈对我也会有意见，会觉得是我阻碍了你的前程。我说那不如我们就各自发展，如果真的有一方发展得很好，或者我们的感情很好，好到真的要必须往一个地方奔的时候，到那个时候我们再想办法，因为都是大学刚刚毕业的时候，没有办法去处理这样棘手的问题。所以我得出一个结论是什么，我们不要为了爱情盲目的远走他乡，因为你远走他乡是要具备这样的能力的，当你没有这种能力，你后患无穷。你说让他到唐山来工作，住到你们家，你想过他住进你们家有多么不方便吗？上厕所、洗衣服、吃饭，要不要给你爸妈交生活费？我甚至在你爸爸妈妈面前可能永远无法说出我真实的想法。所以你觉得你一意孤行的对他好，但是那是真的对他好吗？不是，你会给他无形当中的压力，他还有苦说不出，因为他在接受你对他好的同时，他没办法向你吐苦水啊，要不然那不就成一个忘恩负义的人了吗？都对你这么好了，你还嫌这嫌那，但是那种好受不起。同样翻回来，你为了他扔下唐山的父母、唐山的亲戚朋友和工作，奔到广州去，先不说生活条件适不适应，你要为了这段爱情把你余生赌上。如果你们爱情失败了，那你就要在一个陌生的城市重头打拼，或者回到老家。所以我觉得在人生的十字路口，有的时候我们这个问题解决不了就先搁置，我们不要一意孤行地要求别人来我们这个城市，我们的爱情才能往前推进一步。我们就先这样忙好各自的事情，如果真的爱情到了要结婚的地步，我们要真的走到那个地步，我相信所有的问题都能迎刃而解。搁置争议，对，各自发展，对。来来来来来，齐总，你们一直以为自己的爱情没有问题对吧，但其实你们是逃避了一个最核心的问题，就是最终到底谁投奔谁的问题。好在男生已经做出了一次牺牲，他已经在唐山工作，并且试图融入你的氛围，按着你的规划走，对吧？女孩，我很严肃地问你，男生能做到，你做得到吗？你敢试吗？他就试了，失败了，或者说短时间内是失败了。好了，第一回合他赢了，该看你的了，你敢不敢去广州试一下啊？试一下，不行就回来吗？你还年轻啊。他就试了一段经历，如果我们能把这段经历能够延续下去是一种幸福，不能延续可能你们会各自幸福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曲老师。妮娜老师，我刚刚就一直也